事报告。这一次的防疫工作，每个里长都很认真的出来帮忙。我们每个市场的出入口都有实施人车的管制，也实施了十连制，然后希望呢所有的民众能够一次买足，减少次数，买好就走，不要逗留，不要聊天。咱这疫情啊非常的严重，尤其市区啊，拢有迄个咱的消防人员在去甲咱上课。咱这山区来嘛，因为咱山区较宽。咱的清洁队只有干那有在大路给咱消毒，咱的巷仔底，咱的各人家拢有在路上消毒，所以这就是靠咱里的里长，还靠咱里长来斗三工工作。因为疫情的升级，然后环境也很艰困呐、所以很多民众都需要关怀跟访视，也需要我们去同心协力的合作来帮忙他们。所以在这个时候，我希望。第一线的守护我们都要支持，然后我们也共同来守护在这个基层的民众。这次的疫情非常严峻，那我们新北的所有里长都很重视这次的疫情，所以我们都会透过广播来提醒乡亲长辈要勤洗手、戴口罩，没事在家里不要外出，配合政府防疫措施。一次买足，不要逗留，坚守在家不出门，请大家戴口罩，勤洗手，保护自己也保护别人。新北由大家一起守护。